大家好，我是赵露，欢迎收看本时段新闻快讯。消息人士透露，华府特区联邦法院法官霍威尔17日表示，特别检察官办公室提出充足的初步证据显示，前总统川普对于卸任之后擅自将机密档案带出白宫一事，知情且蓄意地误导了自己的律师团队。霍威尔17日在一封密封的文件中写道：“根据特别检察官史密斯办公室检察官团队提出强而有力的初步证据，川普已经构成犯罪行为，因此律师委托人保密特权不再适用。”霍威尔下令川普律师科可兰必须配合大陪审团传票作证，回答检方提出的6大疑问。先前，科可兰以律师委托人保密特权为由拒绝作证。霍威尔17日已经卸下华府特区联邦区域法官首席法官的职务。报道指出，霍威尔同时下令科可兰交出与川普涉嫌犯罪计谋有关的资料，包括手写笔记、单据以及录音档和文档等。川普曾经表示他会在周二被捕，但是周二当天逮捕并未发生。多家媒体援引执法人员和与律师关系密切的消息人士说，预计下周之前不会发生逮捕或者首次出庭。加州经历罕见的潮湿冬季，自去年12月以来，遭遇11波大气河流现象，各地降雨和高山降雪继续增加，多地洪水泛滥，道路受阻，居民被迫撤离。受到暴雨的影响，加州中部图莱县部分街道被淹没，多所房屋被洪水包围。图莱县警长办公室发表声明说，多个社区面临水位上涨、居民被困的风险，已于19日下令进行疏散。此外，加州圣华金县因强降雨和积雪融化，导致当地河流水位上涨到危险水平。当地政府对沿岸的居民也发布了撤离令。太平洋海岸公路汉廷顿海滩大道和海点街之间由于洪水湍急被迫关闭。5号高速公路出口匝道至主街和百老汇大道一带也一度被洪水封锁，车辆进退两难。国家气象局说，这场风暴会在20到22日期间带来大雨、强风和降雪。根据国家海洋大气总署和内布拉斯加大学林肯分校合作的美国干旱监测计划显示，自2020年以来，缺少雨水的加州一直处于极度或者中度干旱状态。这项计划最近宣布，加州脱离干旱状态，州府也解除了用水的限制。但是专家警告，这不代表加州明年就不会再出现干旱。根据统计，自2000至2021年，是加州近12个世纪以来最干旱的22年。英国将向乌克兰提供贫铀弹，俄总统普京警告，如果英国向乌克兰提供贫铀弹，莫斯科将被迫作出回应。联合国也对此表示关切。英国证实将向乌克兰提供的挑战者2型坦克配套弹药中包括贫铀穿甲弹。普京表示，他在21日当天得知英国不仅向乌克兰提供坦克，还要提供坦克配备的贫铀弹。普京说，看来西方真的决定要与俄罗斯战斗到最后一个乌克兰人，这不是语言上的，而是体现在行动上。普京警告，如果这一切属实，那么俄罗斯将被迫做出相应的回应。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同样表示，向乌克兰提供贫铀弹将会给英国带来糟糕的结局。贫铀弹指的是以贫化铀为主要原料制成的炸弹、炮弹或者枪弹，穿甲能力极强，爆炸威力巨大，其中的放射性物质会长期污染环境，损害人类的健康。联合国秘书长副发言人也表示关切，警告使用贫铀武器将造成严重后果。英国国防部回应说，英军数十年来一直在穿甲炮弹中使用贫铀，又指独立研究显示，这类武器的辐射含量对人类健康影响应该很低，批评俄方试图误导公众。
日本首相岸田文雄昨天突然到访乌克兰，与总统泽连斯基会谈，之后转到波兰访问，跟波兰领袖会面，双方同意扩大在安全、经济等领域的合作。岸田文雄转到波兰首都华沙访问，分别跟波兰总统杜达和总理莫拉维茨基会面。岸田和莫拉维茨基一同见记者时说，波兰在邻国乌克兰遭遇入侵之下备受压力，承诺日本会向波兰提供协助，支持对方在前线为乌克兰提供军事和人道援助的角色。又称两国同意加强双边关系，扩大在安全、经济等领域的合作。在访问波兰的前一天，岸田文雄突然到访乌克兰，是7国集团中最后一个到访当地的领袖。他跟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基辅举行会谈。岸田文雄宣布会再提供4.7亿美元，在能源等方面支援乌克兰，及通过北约向乌方提供总值3000万美元的非致命武器。岸田强调，日本作为唯一遭受过核武器轰炸的国家，不能接受俄方威胁使用核武器。泽连斯基已接受岸田邀请，将以视频形式出席5月在广岛举行的7国集团峰会，并指有关跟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通话，现在只是接收到信号，尚未收到中方确实的建议。感谢收看本时段新闻快讯，更多的新闻资讯，请继续关注华语电视。